大家好，拽哥。大家有没有发现最近就是感冒发烧的人特别的多啊？有些人呢就是出去旅游，然后回来啊开始发烧啊，不管是去外地各种地方是吧？回来就发烧了。然后在咱们当地呢，你哪儿也没去的，然后一接触，不管是开学的或者新人也发烧了。吕大公主就有点不舒服，嗓子变声，浑身疼。你瞅这，哎，看了吗？看到汗，看了吗？对你近处这，满脸全你近处这，满脸全是汗，看见了吗？歘歘的跟水，我刚刚都擦一遍了。咱们去年我给你关上点，对，把空调关上点。去年咱们不是都阳了一次吗？是吧？说心里话，阳完之后呢，从咳嗽、发烧演变成什么呀？气短，没有力气，浑身没劲儿，是吧？没精打采的。最近呢，好多人呢，现在咱们也不测了啊，好多人就说怀疑是不是2阳或者3阳，是不是的？现在都无所谓了，都是那个。对，现在就是是不是的，就是你自行去买点药，是吧？拔拔罐，去火，吃点药就完事儿了，是吧？今天带着吕大公主去医院啊，开点药去。现在咱也甭买那个，就是那测那玩意儿了。当时咱们还弄那么细致。没有用，没有任何意义了，现在是吧？赶紧去买点药。但是呢，给大伙儿提醒一下啊，勤洗手，是吧？现在出门都不戴口罩了啊，就是互相接触这种东西嘛，顶多就离人群稍微远着点，1米以上，然后打喷嚏或者有咳嗽的人离得稍微远点啊，多勤洗手、洗脸什么的，把这些脏东西尽量给它排出到外面。尤其是这个天儿，入秋了，大家感觉还是挺热的，出汗是吧？但是这几天还开空调呢，是吧？对，有的时候你就不禁不由得，你这个一招着这个空调的这个凉，到秋季这个再加上病毒寒火交加，是吧？现在去医院啊，开点药，然后给他拔拔罐啊，看你能不能缓解，是吧？给大伙儿做点提醒啊。走，出发。走。到地儿了。医院这看感冒发烧的还挺多啊，赶紧去排队去啊。交费了吗？挂号成功。自动扣费，你里边有钱。是吗？哎呀妈呀，这有消费提醒。老帽了吧？挂好了，走了。这里有多少钱呀？我不知道，反正取不出来，只能看病。感冒，然后就是大黄痰、黄鼻涕，里边还有点血似的。然后就是我刚才，然后我就想挂这个，然后我也是就是咳嗽。要不然应该花538块3毛9，这中药还挺贵呢，是吧？1分没用花，农转非那转非，国家给补助，直接从医保卡直接扣了，真好。真行，我说。瞅你长得这针标，这么虚，大夫说还得补啊。这个没有发烧是吧？没有啊。咳嗽，浑身疼，浑身也不疼，鼻子呼那的，啊。又开，我的妈！行，你耍东西呢？又开了一堆药啊。然后呢，咱们从去年12月份到现在是吧？就是好多人他也阳了，我也阳了。然后现在呢，陆续呢，这个是吧？上面的好多信息也说，好多人2阳3阳。咱们现在也不测了，然后身体也虚，身体虚呢更容易得感冒发烧，你发现了吗？现在都不知道自己是不是阳了。医生说我这个就是咳嗽的年头，或者说咳嗽的时间太长了，是，就是给这人都咳嗽虚了。反正咱也不懂，反正就跟阳了之后有关系，身体更虚，呼呼的冒汗，老是冒，就是动弹就呜的就冒汗，就不行了，就跟那个下雨似的。就现在我们家啊，就是甭管阳不阳了啊，他现在是跟朋友在一块儿，有可能是传染的，也有可能不是。反正前一段他们好多人都感冒了，都感冒发烧了，浑身疼。他说我们都，你看天天在一块儿，那个能不那个传染吗？就是有什么病毒你们都得互相交叉传染。对，也不知道是啥毛病，嗨，正常。然后我们家目前啊，吕大公主的颈椎都恢复差不多了，是吧？好多人也咨询也问，就这咽炎咳嗽啊，也不知道阳了之后的咳嗽的反应，还是说他这个咽炎一直没好。都分不清了。医生说了，说我就适合在一个恒温那个，就是相当于温室里头。对，这样说的。对。
像那个，因为我就是犯颈椎病的时候，为什么没犯咽炎？因为我那个1个俩月吧，2月1号到5月1号，3月你没怎么出去，就是没怎么出去，就天天跟家里这个恒温的这个环境里，所以说他就不咳嗽了。然后就是说你一到外界，就是我身体已经适应不了，就是忽高忽低的那种温度或者那种环境，雾霾、病毒都不行。所以说那个，反正他说给我开这个药是调节这个的。这个啊，说又治他的感冒，就是说浑身不舒服，又治他这咳嗽顽疾，说是咽炎，不知道能不能好。要好跟你们分享是吧？要不好，还得希望屏幕前的你给他分享妙招。那么虚，那么咳嗽啊，天天咳嗽，需要补充一点。对，还说那气血虚什么的，还得补。哎，你们给我推荐，就是说，补是吃什么？吃什么能补啊？我感觉应该喝乌鸡汤、大枣，不知道鸽子什么的，应该给我推荐。咱不懂了。哎，咱们今天有废物，没问问医生哈。对，忘了。医生说这是能喝多长时间呢？他说喝这个药应该就管事儿，就喝完这一段1周的。他说让我喝，然后再开去2到3周是吧？对，再给你调理。然后看看，反正不知道啊，大家给我推荐。对，这是在我们当地的3甲医院看的啊，就是中医医院。咱们再食补一下子，是吧？再食补一下啊，也提醒大伙啊，少到人多的地方去，少跟人聚集，尤其是别人感冒发烧的时候，尽量远离。就是别那忽冷忽热的，就对。现在突然就又热了，你吹空调，毕竟入秋了，你又感觉突然一下凉了，就容易感冒，知道吗？对，别让病毒侵扰你的身体，多喝水哟。对，欢迎大伙分享一下啊，这么胖还需要怎么补啊？咽炎还有什么妙招给他支招？我胖吗？当然，大伙说你胖不胖吗？我不胖。好了，拜拜。微胖。